这个巧克力蛋糕很多人都很爱吃，有时候过生日几乎都是黑森林蛋糕啊。那100公克热量325大卡，蛋白质呢5.1，脂肪21.6，碳水呢就是27公克，糖20公克啊。黑森林波士顿派基本上它这个就是还蛮平均的，就是面粉、油脂、糖3大类都有用到。那巧克力的口感因为巧克力用的比较多，上面还有大家看一下还有巧克力碎片有没有？所以它的油脂量还是比较高一点的。芋头千层派，说到芋头千层派，大家有没有想说，营养师芋头感觉比较健康？有啦，有比较健康啦，因为它这个里头有芋头的这个膳食纤维可是呢，因为它是千层派，我们来看看它热量是多少。100公克呢，就是有311大卡，糖有14.6公克。那口感这么的扎实又湿润，这一款呢，面粉含量比较多，所以碳水量较高。另外就是还有芋头，所以碳水整体的量就会比较多一些了。黄灯区虽然热量比较低一点，但是还是要提醒减重的朋友就会建议黄灯区这边的三角形的蛋糕，就是吃一半就好。那如果糖友呢，就是吃1/3。